雪兰莪大港国会议席补选明天进行提名程序，为确保一切顺利，警方宣布从明天清晨6点到下午1点会封锁当地多条主要公路，禁止通车，同时呼吁各派候选人支持者自我克制，遵守纪律。大港补选警方发言人卡利尔助理总监公布，封锁的道路包括衔接安顺与巴生的阿布沙马路十字路口，以及衔接安顺直通巴生的加普的孟特里路十字路口。警方也提醒各党派候选人支持者在指定地点集合，而且进入提名中心范围，也就是斯里伯南礼堂的人数只限100人，违例或蓄意制造混乱者，警方将采取对付行动。